这是我老王平哎呀，这是送菜的，送菜他等一下会讲话啊，他会帮你送菜啊。今天要吃一个一个食道的日本式料理，啊，这的用餐环境确实袂歹。退休菇吗？不是，烧肉。这个是吃什么？他有沙西米。所以一起是翻译日本话一起来，一起的意思就是好大啦。啊，这间一起餐厅是王品集团下边的一间日本料理店。黑豆国宝茶，可以啊，全部是套餐。目前尾鱼套餐是尾鱼，尾鱼套餐的话，它是当令季节限定的套餐。是主餐的部分主要是吃尾鱼系列的。那我们还有其他三种套餐，那这三种套餐它最大的差别在于我们的主餐的部分，就是强咬。那我们看喜欢吃哪种主餐，旁边都有图片可以做观看。其他的话都是差不多的。那我们就是选择我们想要吃的主餐的话，再去做套餐的系列选择就可以了。对。OK 啊，你这是几人份？还是一个人一份？还是四个人一份？那今天这边五位都帮你准备两份。因为我们有六位，所以准备两份要盖。那今天是海带洋葱，然后肉香腌萝卜，然后干贝唇，豆味精小黄瓜，小苦瓜。这边叫做樱花虾佐山药细面卷豆腐，哦，明清肉肉的，一样，还真比沙拉。两个折一个，对，也是沙拉。大家的啊。其实这冒一个名叫做深海鱼皮野酥。你都有没吃豆腐？哎，宋宇哥，这是什么汤？蛤蟆汤吗？蛤蟆汤吗？应该是吧。刚刚菜单上面应该是不全没有。啊，调出来就知道嘛。我们等下看了哈，看卖就知啊。来，饮一嘴。香吗？对，还有干贝的味道。还有干贝的味道。OK。这是。干贝。然后妈妈。妈妈。妈妈。那个汤锅啊，记得啊，用这个。是鸡的，这个也不是啊，也干哦，是鱼的，一样。哎，阿姐得一条青鱼啊，是吧？嗯。他嘴巴看得到吗？在台湾，那是到了秋天的时阵，鱼尾亲像加刀的鱼就来啊，是吧？这是其中一种。哇！等下把你放在我旁边哦。啊，这是伊的沙西米啦，哈。这家日本直送吗？这是日本送过来的、啊。这个我回来帮你询问一下。其实为着要吃沙西米，需要为日本运来，安尼实在是讲起来并无很薄。啊，香菇饭。我们给你吃。这是我们是一份还是什么？它是两个人一份。是两个人一份。哦，两个人一份。啊，这不是同款吗？没有，不一样啊。啊？不一样啊。啊，这是啥？都一样，这份都一样吗？不是。里面的原料不一样，它那个是白饭跟另外那个是、哦、这两个一样。啊，两个是被人做伙啊，是安怎？要紧，我要加上一个酱。半碗啊，吼，多挖一点点。四块，好、哦、来。是肠啊。我、哦、来，阿哥这里。哦，这挂一个锅的地方呢。安尼一碗就是啊，好。你啥？你好想吃你哦。对啊。哦。肉骨烧。啊，肉骨烧。骰子肉骨烧，分量还蛮多的哦。哇。这是我的。汤品先帮你放旁边这里。好。石板帮你放这边。哎，你做小一点对吧？对。这边帮你做个示范哦。然后来示范来。这块是烘焙纸啊，帮你铺在上层。我们家铺在上层。我这边帮你放上肉片。
牛肉的话是烤到表面冒出肉汁的时候就可以翻面了。熟度建议是五分熟或是一个人的喜好。一般的放上四片肉片，旁边的话是葱盐跟芥末椒盐。哦，葱盐跟芥末椒盐。然后我们来看看这个什么时候开始，一共开始哪？看到冒出什么？冒出什么东西来就可以翻面了？有烟的。哦，有烟了、啊，冒出烟来了。哦，烟出现了，看到了没？看到烟了。那可以翻面了。可以翻面了吗？可以。当然不是五分熟，下次你会了。建议五分熟，五分熟可以吃的。那再帮你开盖哦，那开盖的话，你还要给钱。来，哇，这是什么？这是鲑鱼。鲑鱼啊、哦，那是不是剥皮辣椒慕斯可以让你做搭配？好、哦、好。这鲑鱼呢，芒果肉呢，好好赞。这是布丁，啊，这是啊，苹果，苹果跟布丁。苹果。帮帮这会，这只是水果，啊、也是。我不吃方哦，啊？嗯，你卡薄。啊，我卡薄吗？我卡薄。啊？对。抹茶巴菲，好来，阿格兰瑞，上面淋上去。抹茶抹茶。好，咱唔免，逐项拢爱削个大碗，有当时啊来享受这种料理，也嘛袂歹呢。